Hello，各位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凤点微博，一起来看看今天都有哪些热点微博。素有日本阿尔卑斯山之称的立山黑布通道，16日正式向游客开放，高达20米的雪墙吸引了大批游客参观，其中有长达300米的步行观光路途，可供游客近距离感受高耸雪墙的神秘壮观。立山黑布高山路长37000米的通道，连接富山县和邻近县市，经过一个冬天的封山，在每年4月下旬，一条高达10几米的车道从雪地中开辟出来，形成壮观的雪墙景象。在车道两旁还可以看到黑布水坝、飞驼山脉等景观。雪墙保持对游客开放，直到6月雪融，是不是真的很震撼呢？下面让我们来看看这条微博。烘焙达人很常见，但是8岁就成为烘焙达人，走红网络，月赚13万美元，就是非常让人难以置信了。澳大利亚的查理从2012年就开始在 YouTube 上制作视频，当时只有6岁，他5岁的小妹妹 Ashley 是他的助手。这两个小女孩制作的烘焙食品种类丰富，他们会制作出很多有趣创新的点心。依靠介绍烘焙食品经验的视频，姐妹俩每月可以从 YouTube 拿到近13万美元的收入。不知道您看了这篇报道，有没有下定决心深造烘焙了呢？下面让我们来看看这条微博。吉娃娃本来就十分可爱，而这只来自波兰、出生已经12周的吉娃娃图迪，体型比他的妹妹还娇小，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小的吉娃娃。可爱的图迪只有3个月大，身高有7公分，体重300公克。它的个头比一罐可乐还小，每天食量也很小，可以轻易放在人的手掌心。有人起笑说，图迪怎么看也不像是一只小狗，反而更像是一只仓鼠。主人说，图迪为全家带来了很多的欢乐，但是他们走路时必须很小心，因为图迪的毛色跟地板颜色相同，如果一脚不小心就会被踩到。好了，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凤点微博，我们下期再会。